今天下午，中国驻阿使馆召开安全形势座谈会，就提高侨胞安全防范意识，讲解阿根廷法律法规及报警队破案的重要性，要求组织侨胞开展好安全大检查，做好防火防盗措施等内容进行了交流座谈。阿根廷联邦警察总局局长路易斯先生，中国驻阿使馆王小林参赞，刘小杰主任，警务联络官赵彪、张侃、旅阿侨团侨领、华人代表出席了座谈会。阿根廷联邦警察总局局长路易斯先生首先发言，我们国家的宪法对居住在这里的华人财产是保护的，当你们的生命或财产受到威胁时，我希望你们能够及时进行报警，这样可以争取更多的侦破时机，对犯罪分子进行严厉打击。敲诈勒索和威胁在阿根廷是最重的犯罪，司法将进行严厉打击。阿根廷现在形势非常稳定，我们警方和情报部门也做了大量工作，我想今年不会发生哄抢华人超市的事件，但我们还要做好防范措施，不给犯罪分子可乘之机。中国驻阿使馆警务联络官赵彪警官发表了讲话。首先，这个我们的这个超市业主或者被害人在遇到这些案件的第一时间要报案，因为根据我们了解，报案呢是阿根廷司法体系中的第一步，而也是特别关键的一步。但是我们现在存在的问题是，报案的这些华人呢，这个语言啊，确实很多是有问题的。他一个呢不能够很清晰地表述他被侵害的这个情况，同时他有一些案件的要素，包括证据啊，不能够很快及时地反馈给咱们相关的执法部门。全世界的警务联络官承担的主要任务是什么呢？它是搭建中国警方跟阿根廷警方执法部门的联系和桥梁，就是因为在前几年这个阿根廷华人华侨受帮派势力受侵害比较严重，所以中央决定在这个阿根廷使馆设立警务联络组，派两名警务联络官来协助开展工作。这几年通过警务联络官的工作和公安部多次派工作组来工作，事实上起到了非常好的震慑和效果。但是警务联络官呢，就是也希望我们今天的会上我们再一次明确，就是到使馆来是针对我们案件的情况进行反应，不是报案。所以呢，这一点要素我们在跟执法部门再多次聊的，就是因为中国的警官包括使馆他不具备接受案件做笔录的执法权，所以呢就是他要第一时间到就近的警察局，或者说到联邦警察局或者到部市警察局进行报案。报案呢，我们现在每个报案警局都会给我们的报案人做笔录，都会开具一个这个单子如果我们的这个被害人对这个报案期间针对阿根廷执法部门警方的处理有什么想法意见或者推动，可以通过我们使馆的这个警务组的电话微信，包括我马上设置的这个警民联系箱来给我们反映，我们会及时的通报相关的部门，针对我们华人的案件进行关注。使馆领事部主任刘小杰介绍了领保工作情况。座谈会上，旅阿侨团侨领纷纷发言，表示要认真开展好侨界安全工作，向广大侨胞做好安全法制宣传，加强安保措施，确保人身及财产安全。最后，王小林参赞做了重要讲话。杨大使抵任以后呢，非常重视我们平安侨社的这个建设工作。他2014年9月份抵任，就立刻开始密集的这个拜会和做工作，确保了2014年的年底呢，没有再发生这个哄抢的事件。之后呢，使馆也一直高度重视这项工作。2015年、2016年，我们都持续的做这个阿根廷执法部门、法院、警察局、宪兵、安全部的工作，让他们呢增强警力，重视我们华人超市的这个安全保卫工作。非常这个高兴的是呢，持续几年以来，我们避免了这种大规模的哄抢。
大家可以明显感觉到，从去年年底以来，阿根廷的经济呢逐步的走向复苏，它的这个经济形势的好转呢，使得它整体的这个社会形势呢也在发生这个积极的变化。但是我们也要看到，除了有利的这个因素以外，依然还有很多不利的因素，一些不稳定不安全的因素依然存在，并没有完全消除，社会矛盾呢也没有完全消除，甚至在某些领域呢可能社会矛盾还在加深。所以呢，在这一点上呢，大家就要对我们周围的这个阿根廷社会的这个安全形势啊，做出一个理性的判断。今年还会不会发生哄抢？到了年底，这个治安形势会不会急转直下？我们要有个理性判断，既不能人心惶惶，大家就觉得到了过年就要到鬼门关了，但是呢，也不能松懈大意，觉得好像以前前几年2014年开始已经3年没有过了，那今年也不会有了，我们就放松大意。我觉得大家呢，还是要有个理性的这个判断。我们呢，从使馆的角度呢，我们也是密切的关注、跟踪、高度的重视所有的这些案件。警务组呢，他们也是这个非常持续的这个在做阿方的工作，要求呢，阿根廷的警方呢，要时刻配合我们的这个安全工作，要维护好广大侨胞的这个安全利益、生命和财产安全。总体而言呢，刚才我也提到了，我们从使馆的角度还是会进一步加强我们能力建设吧。大家的要求是很高的，我们呢一定朝着大家的这个要求的方向去努力，尽可能的来满足我们这个广大侨胞的这个要求，维护好大家的这个利益，把我们的这个海外民生工程啊打造好，做到这个切实做到以人为本。我就不多说了，最后呢，希望通过大家的努力啊，能够让大家过一个平安年，也预祝大家呢新年快乐。好，谢谢大家。